墓碑，后面加了个骷髅。他怎么这么高兴啊？又出来了一个骷髅，搞得个鸡皮疙瘩挑战又来了。果然如我所料，上一次的挑战又有小伙伴在底下说一点都不恐怖，能不能来点恐怖的？太恐怖了吧，你们又看不下去；不恐怖吧，你们又说太简单了。那今天咱们就来一个比以前所有挑战都还要刺激的挑战，只要你能坚持看完这两个小片段，就能打败99%的小伙伴们了。那咱们就别说废话了，直接先来看第一段。墓碑后面加了个骷髅。坚持不下去了吧，姐姐，咱们还有后半段呢，能坚持下去的小伙伴们咱弹幕上扣一波一人，看见你们。咱们接着来看第二段。这个我的嘴里怎么这么奇怪啊？好像万花筒啊。在地底下还有他们的小房子，洗草，吃早饭，出门了。好好活着吧，小伙伴们！如果你喜欢这一期的内容的话，记得点个关注，加个赞。